最近贺岁片和戏剧都找来歌王唱主题曲，包括像是港片《廉政风云烟幕》就用张学友的金曲《春风秋雨》作为宣传歌曲，还有萧敬腾主演的《魂球西门》，因为会在影音平台上映，主题曲特别用英文填词。萧敬腾首度拍电视作品，主演心理惊悚电视影集《魂球西门》，还会在影音平台播出，也因此主题曲特别用英文填词。魂球西门 And do you see me as I am or will you save me from the damn are you? 其实最近有不少贺岁片和戏剧都找来歌王唱主题曲，包括港片《廉政风云烟幕》，双帝双后卡斯阵容坚强，就连宣传区也找来歌神张学友。《廉政风云烟幕》《春风秋雨》《悲欢际遇》，交织千个未完故事。张学友的经典歌，1994年的《春风秋雨》，当作这次宣传区。片中剧情主要是打击贪污，过去张学友在大陆开演唱会曾帮助警方抓到超过80名逃犯，也让他被视为是罪犯克星。最近张学友才刚结束世界巡回演唱会，从2016年10月21日开始，经过2年3个月08日的时间，巡演了97个城市。29日晚间在香港红馆是223场最终战，也创下华人歌手巡回演唱会最多场的纪录。